大年初一头一天，过了初二是初三，初一十五半了月，腊月三十整一年。鼓掌是可以的啊。说这么几句白话诗啊，我给您说一段单口相声。哎呀，这个相声呢，我给您介绍，就发生在咱们北京。哎，都跟这个不作会呀，我们这儿演出呢。哎，我先等会儿，行了，我们俩不是东方会，保安，把咱们俩拖出去。我们是东方会，您知道？我给您就个狗，咱们这好不好？好什么呀？没瞧我这演出的吗？我没看出来啊，我没看出来，这还有个人呢。啊，我这个人类特征这么不明显吗？哎哎哎哎，这不是那谁吗？你看他认识我。哎，先别坐，我是谁？姚晨先生。啊，你连雌雄还没分清楚呢。我啊，姚晨还先生，那对吗？那您是李菁小姐哦。哎，理解，去去去，别捣乱啊，你们理解不了啊。干脆说，我叫李菁。哎，我认识你。啊，认识吗？北京曲艺团这个说相声的李菁团长就是你吧？说这会儿又熟悉了。嗯，我认得你。毛病，你们二位怎么意思啊？您不知道啊？啊，我是一个冬奥会的志愿者。哦，我也是。谁问你了？我来负责为朋友们普及冬奥知识。哦，我借着您的任督，我有个稿子，我念念，我排练排练。不好意思，有个稿子。哎，那太好了。嗯，你们这个光念稿子太枯燥，我们是曲艺演员呐。我们要把你这稿子照我们这个曲艺形式这么一改编，你们一说出去，那效果保证好。哎呀，李老师，哎，谢谢。对对对，大爷大爷，你上这儿颠炒勺来了？我太激动了。你一激动，我差点变杨过啊。说吧嘛。那个，我先给你改一改，谢谢，好不好？啊，谢谢。你叫什么？我叫吕亮亮。叫什么？吕亮亮。嗨，哪几个字？双口驴，车走链，栋梁的梁，驴连梁，驴连梁。哎哎，哦，你是搞什么工作的？我就是咱场馆的工人师傅代表。李老师多多指导。哦，你看还真客气。那这么着吧，我就把你这个稿子按我们评书的形式给你改一改。咦，你还会说评书？瞧不起人，我这评书我告诉你，改完了以后，你这么一说出去，每场演完了，这么说吧。那观众恨不能把房顶子都给你挑了。啊？怎么着？那刚盖好了，你挑盖房顶子走吧。没人真挑你房顶子，这是一种比喻，就是说这个现场效果好啊，这个气浪能把那房顶子给冲开。哈哈，明白吗？这个形容词儿。哎，对了，啊，咱说好了啊。哎，你要敢动弹跟俺的房顶子，我给你玩命。这位还实心眼儿啊。你把这稿子念一念，我听听。啊，大家好。嗯，我叫吕亮亮。我这个稿子名称叫《关于冬奥场馆具体建设实施的报告》。哎，停停停停停，这名字不成，太长不好记呀，不响亮。我给你改一名字啊，你这个稿子呀就叫《冬奥风云》。你俺那个娘啊，不赶上好天，刮风还有雨。不是，跟天气没关系，你叫这它响亮啊。不是，是那么回事。就叫这个。好，我这个稿子名称叫啊《冬奥风云》是吧？你嘀咕什么呀？朝前头大声说，风云！我天上一脚，地上一脚啊！大家都知道啊，我这个人很普通，嗯，我这个能力很普通，我这个工作很普通。哎，你这个法眼也很普通。这么说不成，你一开始得把大家伙那注意力集中到舞台上啊。那怎么集中呀？这么着，我给你编一定场诗，你听听。好啊，嗯，你什么态度你？哎，就算我不会，你摔摔打打，你摔的谁呀？不是，这您不懂了。我摔的这是醒目，摔醒目，你摔可乐也不行啊！什么乱七八糟的呀？这叫醒目。我们一摔呢，为的是把大家伙这注意力集中到舞台上，我好念这定场诗啊。跟俺吹那个哨是一个道理。哎，这道理是一样的。不好意思，听着啊，都往这里看啊，快跑！我用你，记住，我用你给提醒了。记住，记住，你听着，听着。嗯，别搅和啊！冬奥盛会在眼前，困难险阻只等闲，工人师傅多威武，
英雄当属吕良莲。这词儿啊，李老师，你把手放下吧。啊，不，这身段你也得学，别让雷劈死你。哎，这怎么说话呢？这叫说的嘛你？我还英雄，我就是干活的，我嘛英雄？人运动员为国争光，人家是英雄，我不是。不，你们也为冬奥做出贡献了，在我眼里你也是英雄。在你眼里我也是英雄？你也是英雄。那就算我是英雄啊，我也不叫吕亮亮啊。你叫什么呀？我叫吕亮亮。你叫什么不吃饭呢？你说什么呀？你得说对了。不是，关键你一叫这个吕连良啊，我这定场诗它不合辙了。我为了你合辙，我还得改户口本吗？我还不，这叫艺术加工，知道吗？ 你加工我走嘛，俺那是工程啊，俺改的是工程，我得说工程啊。还得说工程，主要说这个。那你们这工程这个建设过程当中最大的困难是什么？工期紧张。工期紧张。你就比方说这个国家速滑馆。国家速滑馆。俺是临时得到任务，全员出动，不眠不休，终于提前完成了任务。得了，别的不编了，咱就编抢工期这一段，听着。话说冬奥场馆建设工人吕连良，哎，这天正在家里闭目养神，突然耳畔边传来了祖国的号召，说要新建国家速滑馆。只见吕连良电不宁腰，噌窜出房外，扛起一捆钢筋，提起几摞砖块，就冲上了建设第一线。耳轮中就听见啪啪啪啪啪，突突突突突，三下五除二，国家速滑馆是拔地而起。等工友和领导们赶到现场一瞧，只惊得大家伙是目瞪口呆。啊，听傻了吧？哎，吕老师，哎，你真是混了大了。哎，不是，你们这夸人的方式都这么特殊吗？夸你什么呀？我还啊，我还抱着钢筋，拎着板砖，噗噗噗，跑跑跑，国家速滑馆是我一个人盖起来的。不是，这个不是给您加工完了就这样了。你加工完了，俺工友的活全白干了。不是，那才能显示出您在这个团队里的地位来呢吗？那是一个集体呀、啊！你先是我走嘛，还突突突跑跑跑，躺躺躺，突突突突，我有机关枪，我就突突死你！哎，突突谁？你什么老师啊？你谁？我突突你！你哪有这样老师？你还横着？这怎么说话呢？哎，您别跟他一般见识。他这人不懂艺术。哎，您别生气啊！我跟您说啊，您这不往哪儿掐呢？不是怕您生气吗？没生那么大气。哎，您别理他。哎，李老师，哎，您给我排练排练。啊，行，冲你这个态度这么好，哎，我好好的给你编一段评书。哎，不，别介，别介，什么意思？就他评书，我就别评书了。哦，还得跟他区别开了。您还会别的吗？会啊，啊，这不刚说半天了吗？啊，快板啊，嘿，啊，从小就爱听快板。我教你一段快板，来一段啊。哎，这个你得先练这个。好嘞。哎，这快板这比评书还可以啊，嘿，啊，你看，停，啊，这没打完呢，没打完，别打了啊，等我学会了，冬奥会都闭幕了。不是，你先学着。不是，这您教我点词儿行不行啊？就是能说就直接学词儿了。对对对对，那这么着，哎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哎，我叫李立龙。叫什么？李立龙，哪几个字？木子李啊，站立的立，飞龙的龙，李立龙。对，你叫什么来着？吕连良。您听这俩名字，吕连良、李立龙。啊，这我练功挺合适。那个，您是搞什么工作的？我是一名开天车的首钢工人。哦，这不是冬奥会吗？啊，我就当了志愿者，给大家。马上冬奥会这词儿就出来。哦，这就变出来了。听着啊，冬奥会啊，好，打竹板儿，咱们唱冬奥。哎，冬奥由你做介绍。对对对。啊，冬奥会开幕在哪天？运动员住在哪一边？有多少国家来参加？吉祥物到底叫个啥？北京冬奥啥口号？场馆在哪儿？谁知道？冬奥知识特别多，答案咱们下回说。下回说呀，啊，就得下回说。为什么呀？这叫留个扣子。
什么叫扣子？哎，说到关键的地方不说了，让观众追着你听，这叫扣子。哦，说到关键地方不说了，哎，这叫扣子。扣子可有一节？哪点？那底下坐的都是看比赛的观众朋友们啊，我介绍一半走了，像话吗？我就管留扣子，剩下的你解决。别介呀，我解决不了。您得把这场馆呀、啊、给我们介绍介绍。啊，是你还没说都有什么场馆呢。哎呦，是不是这事儿还怨我了？哎，对你先说说。这样我简单的给您介绍一下。可以。为了这次冬奥会啊，嗯、我们在北京跟张家口的主要场馆有、啊、首都体育馆，有五棵松体育中心，有首钢滑雪大跳台中心、嗯，云顶滑雪公园，国家速滑馆，国家体育馆，国家游泳中心，国家雪橇雪车中心，国家高山滑雪中心，国家跳台滑雪中心，国家越野滑雪中心，国家冬季两项中心，这些个。场馆可以进行的比赛有冰球、冰壶、滑冰、滑雪、雪橇、雪车、高山滑雪、跳台滑雪、自由滑雪、短道速滑、速度滑冰、花样滑冰。到了2022年，我们中国的运动员进入场馆，摘得金牌，为国争光，让我们为他们呐喊加油！好，哎，这个场馆可以了，可以了，这就够瞧的了啊！咱就先编这一点，哦，来词儿，哎，来词儿，听打，打竹板。嗯，咱们唱冬奥，嗯，这个场馆由我做介绍。说场馆，嘿，把那场馆说。冬奥场馆还挺多，是啊，这个场馆多做介绍，我不介绍，你就不知道。您快介绍啊！听着别忙啊，哎、冬奥场馆这边有，嗯，那边也有，北京有。嗯，张家口有，哎，听这翘口，张家口有，这叫翘口，哎，项目多，嗯，它是全都有，有赛这个的，毛，有赛那个的，有赛这个的，反正全都有，哎，这叫什么玩意儿啊？啊，怎么了？人家都看明白了，啊、不是您看明白不行、啊，您得给我们唱出来呀、啊。你别忙啊，你唱人家说那么多，我得慢慢唱啊，得有词儿啊，听着，哎，打竹板。啊，咱们说场馆，这个场馆离我们特别远。停、哎，您等会儿吧，您等会儿吧，我算看出来了啊！您这个动作根本就不行。哪点不行？您刚指的是哪儿啊？场馆。场馆啊！再指一个我看看。咱这场馆，这是场馆吗？这是哪儿？场馆还没我高呢。那是。你得往高了指啊！哦，往高了指。往高了指。哦。啊，还有啊，这个身段也不太好。啊，身段怎么不成？你得前腿弓。前腿弓。后腿绷。哦，弓箭步。挺胸。挺胸。收腹。瞪眼。瞪眼。直。直。乐一个。嗯，还行。对，可以了啊，差不多啊，差不多。这个谁给谁指导呢？咱们 啊，谁给谁指导呢？我得给你指导指导。你凭什么指导我呀？我凭什么呀？啊，因为你根本不了解冬奥。他何止是不了解呀、啊？他又不知道这些人默默的付出啊。我们北京 啊，是唯一举办夏季奥运会跟冬季奥运会的城市。是是是。你说你啥也不知道，你就过来跟俺们排练来了、啊？你呀，真是个棒槌。行，弄这么半天弄一棒槌啊。不过你们俩说的倒是没错，这个冬奥知识啊，我是欠缺一点儿，打现在学也不晚。哎，啊，这么着吧，啊，我呀，有一新点子，嗯，我拿你们俩这名字呀，哦，编一小快板儿，哦，哎，给这个冬奥加一小节目，好啊，好不好？好啊，这词儿就错不了了。啊，啊，听着啊，这个打竹板喜洋洋，我的左边站着一个吕连良，哎，这个打竹板笑盈盈，我的右边站着一个李立龙，嗯，他们俩工作在冬奥。把冬奥知识来介绍，吕连良性格有点愣，李立龙看着有点萌。这个吕立良，这个李立驴，不是，龙立驴，红立驴与绿立驴与驴，别唱了。